孩子咳，家长急如焚，别慌，今天朱医生来给你支招。孩子咳好几天，吃药呼话都试了，可是就不见好。看着孩子咳得小脸通红，家长心里头那个急呀。其实孩子咳老不好，很可能因为没找准病因，咳嗽只是症状，背后的原因可多了。有的孩子是因为过敏，空气中花粉、灰尘，甚至家里的宠物毛发都可能引起咳嗽。还有些孩子可能是鼻后滴漏综合征，鼻腔飞沫倒流刺激咽喉，也会引起咳嗽。要是没有对症下药，咳嗽自然就很难好。那孩子一直咳嗽怎么办呢？首先一定要给孩子去正规的医院，让专业的耳鼻喉科医生检查。医生会通过详细的问诊、检查，甚至必要的检查手段，比如过敏检测，来确定咳嗽的真正原因，然后根据病因制定合适的治疗方案。如果是过敏引起的，就要尽量避免接触过敏源，同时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抗过敏药物。如果是鼻后滴漏综合征，治疗鼻腔疾病，改善鼻腔通气，咳嗽自然就会减轻。如果是因为感染，那就用抗病毒药或抗生素治疗。总之，孩子咳嗽不是小事，找准病因才是关键，别再盲目用药，及时就医，给孩子一个健康的身体。如果你还有疑问，或者想了解更多孩子咳嗽的原因，记得点赞收藏，持续关注我，我会给你带来更多的医学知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